再来看万安演习会伫7月24到27分区来举行。基进党早起开记者会批评讲，万安演习已经真做是应付尔尔咯，民众嘛无啥感觉。因呼吁中央到地方就应该爱重视防空避难演习的重要，嘛爱加强防灾演练。刚刚在12点50几分左右的时候，就是有空袭警告。我躲在这里大概没有多久，感受到非常强的一个震动。半年后，防空警报行前一年，乌俄战争超过1年。台湾基进高雄东部执行长杨培华去乌克兰考察，佮亲身去感受爆炸威力，嘛讲出实际防空避难演习的重要性。演习无应该变做照顾你做代志。所谓万安演习，万安演习不是万年不动的演习，万安演习必须要随着台湾的受到威胁的具体状况，必须有具体的往前，并且真实的让人民众觉得跟自己是有关联。台湾基进党嘛点出新版的防空避难大纸标示无清楚，资讯量甲旧版的大纸比起来明显不足，就连避难设备一旦点偌济人拢无。实际行一抓新版大纸的所在，民众实际感受确实是有淡薄仔无清楚。方向当然应该是可以看得出来嘛，但是贴纸稍微小了一点，走过来根本看不到，真的是比较多资讯会比较好一点，因为我觉得这样也太草率了，一张纸这样子。万安46号演习北部地区第24下晡1点半举行，分作2阶段实施。台北市包括全市实施疏散避难演练，也甲关键基础设施灾害抢救、建时灾民收容救济站开设演练。想定的状况是，这个南港车站如果被飞弹波及，来衍生建筑物倒塌、火灾、设施损坏这种接下来要抢救演练跟伤患的救护等等作为这会是这一次我们演练的重点。台北市政府表示，这届演练特别设置个人紧急避难包展示区，规划部分灾民炸个人紧急避难包实施报道演练，加强宣传，希望发挥平常时防灾、战时会当卫生的效用。记者综合报道。